那今天的第三个大的网络服务呢，称之为叫做网络设置这一块儿啊，我们系统服务呢叫做网络设置这一块儿。那么网络设置呢，很容易呢让我们想到一个东西，当我们呢查看我们的计算机的时候，比如说以 Windows 为例，来打开这个计算机，然后这一块呢有个网络共享中心，这里面呢有个适配器，我们看网络的话，绝大部分都会看这块是吧？那么这个又是什么东西呢？这些东西啊？对啊，我们称之为叫网卡信息啊，网卡信息。那么像这个呢，就是我的这个网线插的这个啊，然后呢，我可以看这些信息。那么这些信息里面呢，就是我们的网卡的相关信息啊。只不过 Windows 下呢是有这个图形界面的，那么 Linux 呢，以前是不是也有啊？现在还有吗？现在没了。那没了，那我们怎么去看网卡的相关信息呢？咱们前面呢有一个叫 if config 命令是吧？那么现在呢，我们就不用一个 config 命令，哎，看有没有其他的办法啊，去看这个相关的信息。哎，行，那么这是我们这节课要学习的内容，叫网络设置。网络设置，第一个呢，首先我们需要去知道，哎，首先呢得知道什么东西？知道我们的这个网卡它的一个配置文件位置。哎，网卡是有配置文件的，那这个位置在什么地方啊？去找一下啊，这个路径比较长，配置文件肯定是在 etc 下，哎，这个没有问题啊。那么找一下 etc，als，我列一下啊，etc 下面的，哎，etc 下面有一个，不是 network 啊。找一下 network script 啊，network script，就这个路径啊。这个路径下，所有的这一些相关的文件，都是我们的网卡相关配置文件啊，都是跟我们网络相关的配置文件啊。那么哪几个是网卡配置文件呢？这个比较好找，我们还记不记得之前我们说 if config 输出了两个东西，一个是 eth 零，还有个呢 lo 是吧？哎，对了，因此呢这两个文件，所以这两个文件就是我们的网卡配置文件，这两个文件就是我们网卡配置文件啊，它的完整路径在这个下面，哎，这个路径比较长啊，这两个文件是我们的网卡配置文件，我把它呢往这一方贴，它的位置是位于 etc 下面的 sysconfig 下面的 network，然后横向 script script scripts 位于这个目录下。那么在这个目录里面，在目录中，哎，网卡的配置文件，它的一个命名的格式，命名格式呢就是 if cf g if cfg 空格网卡名称，网卡名称也就是我们之前通过 if config 命令查看出来最左侧的那块，一个 eth 零，一个是 lo，但是这个名字呢，一不一定是这个名字，那这不一定了，有的同学可能是别的名字，eth 一啊，eth 二啊，但这个 lo 的话一般都是这个名字啊，没有什么变化啊，这个是网卡的一个文件。那么网卡文件配置文件在这地方已经有了，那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去看一下啊，看这里面列出来哪一些信息，哎，查看那个文件，查看文件的方式还是我们之前讲的那些命令，比如说如果你不想编辑，我们应该用什么呀？cat、less、tail 或者 head 是不是都行啊？哎，那我们 cat 一下就可以了啊，cat etc 下面的 sysconfig network，然后 scripts，然后看谁呢？看这个 if。CFG CFG CFG ETH 零，以这个网卡为例，走。哎，你看它给我们列的什么东西来？Device 叫设备，设备等于 ETH 零，说明这个设备的名称是不是叫 ETH 零啊？哎，然后 type 类型叫 ETHERNET。哎，这个单词怎么翻译啊？其他叫 OTHER 啊，ETHERNET 我们可以称之为叫以太网就行了，以太网卡啊，以太网。
然后后面这个 UID 是它的一个识别号，这个咱不用管它啊。On boot， boot 表示启动， reboot 表示重启， on boot 呢，对，自动启动。之前咱不是勾上了一个自动连接吗？哎，如果你不勾的话，这个地方就是 no， 咱勾了它就是 yes 啊。然后后面还有什么 control 的 ，nm control 的 ，nm control 的 ，nm 呢是一个进程的一个缩写，叫 network manager，network manager 缩写叫 nm， 意思就是这个网卡是不是被这个进程所管理 ？yes 就是是啊 ，yes 就是是。然后 bot bootr OTO BOTR OTO， 那么这个呢是表示我们分配 IP 的一个方式，叫 DHCP。 DHCP 呢是通过我们一个路由器或者说哎其他一些设备，它能够给你随机的去分配这个 IP。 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咱这个教室里面你今天插网线的时候是这个 IP， 你下一次再插网线可能就变了，发现了吧？哎，这是谁干的呢？这就是 DHCP 干的啊，他会给你动态的分配 IP 啊，这就这个意思啊。然后 hardware address 就是硬件地址，也就是我们常称之为叫 MAC 地址 ，MAC 的那个地址啊 ，MAC 地址。嗯，然后还有几个重要的可以来看一下 ，IPv4 什么什么啊，然后后面 IPv6， 还有 name 就是它的一个显示名称叫 systemeth0。啊，这个是显示的内容，这里面呢，这里面的配置绝大部分情况下我们不需要去改，绝大部分情况下我们不需要去改。那如果说我真想去试一下，想去改一下，行不行呢？可以改，但是呢，也不需要你都改。如果说你比如说我真想改的话，你可以改哪些呢？比如说 MAC 地址，你想改，你可以改一下。哎，然后呢，这个是否开启启动，你可以改一下。至于其他的，尽量就不要改了。啊，几个重要的东西啊，第一个呢是。On boot 是不是开机启动？哎，然后呢，地址分配方式，啊，然后 MAC 地址这几个东西啊，以后一定要看到就认识，一定要看到就认识，特别是一些单词，嗯，内容啊，其中比较常见的几个 On boot， 哎，它表示是否开机启动，然后呢 boot boot。后面是 P R O T O 啊，地址的一个分配方式，分配方式 D H C P 表示动态主机分配的一个协议啊，动态主机分配协议。然后后面呢还有个 H W A D D R。它表示我们的 hardware 也就是 hard 叫硬的意思啊， where 叫键，硬件地址，硬件地址啊，其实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叫 MAC 的 MAC 地址，叫物理地址也行啊。哎，然后其他的话就不认识也没关系了啊，但是这几个呢一定要认识了啊，这几个一定要认识。嗯，啊，这个是网卡的一个配置文件，认识一下就行了啊，一般情况下我们不需要去改它。那么网卡的话，除了有配置文件，我们还有一个对于网卡的一个比较常用的操作，那也就是，哎，这个按钮。哎，如果说我把一个网卡给它禁掉了，哎，禁掉之后，然后再右键，它会显示什么呀？启用。那么先禁用后启用，这是一个什么操作？重启的操作是吧？哎，所以我们网卡呢，除了能够查看它的相关配置信息之外，我们还有一个操作，就是能够对于网卡的一个重启操作。哎，所以呢，此处我们还需要呢去会这个使用重启的一个命令。哎，如果后续的话需要重启，哎，网卡我们怎么去操作呢？哎，一同学说，之前我们学了一个命令叫 server service， 然后什么什么服务后面呢？哎 ，restart 或者 start 或者 stop， 是不是有这么一个命令啊？嗯。但是这个命令能不能用呢？咱试一下啊，咱试一下。
能不能以测试为准 ，SER VS ES Service， 哎，然后这个服务呢叫 Network 网络嘛 ，Network 叫网络的意思啊 ，RESPRT， 能不能？哎，看到这个效果应该是能吧？读一下啊 ，shutdown 停止，然后呢 ，bring up 起来 ，OK 没问题吧？哎，那说明这个命令能不能用啊？可以用是吧？哎，行，那么这个命令哎可以用，OK 啊，没有问题。那么可以用是可以用，这地方呢的确是可以用啊 ，NETWRK。那万一以后说咱在有一些分支里面它用不了怎么办呢？举个例子啊，咱前面呢有很多提到很多的分支在这个发展史这个地方啊，当时我们有一张图是吧？应该是在第二天里面吧，哪个地方有一个 Linux 的分支图，不知道搁第几天了，分支图。啊，不知道哪一天了啊！当时那个分支图里面是不是有很多东西啊？很多的这个发行版本，那么每一个版本里面，我们只能说它大体上的东西是相同的，但不代表说所有的东西都相同的。那很明确的告诉大家，我们以后呢，如果说你接触到一些比较不出名的分支，你会发现那个分支里面就不一定有这个命令。那么没有这个命令，那怎么办？难道我们只会一个 service network start 吗？那以后不会怎么办呢？没有这个东西怎么办呢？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除了这个 service 命令之外，还需要给大家介绍一个另外一种方式。另外一种方式呢，可以对于服务进行相关的启动、重启和停止操作啊。那这个时候就介绍另外一个命令了。那这个命令呢，我们介绍这个命令，与其说介绍这个命令，不如说是一个目录吧。啊，不如说是一个目录。这个目录呢，在有的哎分支版本中啊，可能会没有这个叫 SERVSES service 这个命令啊，来快速操作服务。哎，那么但是呢，有一个共性的目录，这个目录呢一定要记着，叫 ETC 下面的 INIP.D 目录，点 D 目录，它是个目录啊，它是一个目录。那么这个目录里面干嘛的呢？好，这个目录里面放着很多服务的快捷方式啊，这个目录中啊放着很多服务的叫快捷方式。快捷方式干嘛的呀？快捷方式，什么是快捷方式啊？哎，像我们这个桌面，你看着它是文件夹是吧？那么其实它一跳，是不是跳别的地方去了？这个呢就是快捷方式啊，快捷方式。就那么快捷方式，哎，说它是快捷方式，那 OK， 那我们就可以列一下看看啊，看这里面有哪一些快捷方式。ls 杠 etc 下的 init.d， 找一下，看看有没有刚才我们执行的跟 network 相关的东西。在这吗？是吧？第三列的第四个，第三列的第四个 network 啊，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网络服务的一个快捷方式。那如果说我想重新启动我们的网卡，除了使用 service network restart 之外，其实我们在这个时候呢还有另外一个命令，哎，此处的重启网卡命令啊。还可以使用什么？还可以使用这个命令，也就是去 etc 下去找谁呢？找 init.d， 然后再找谁？找 network， 然后后面加上 restart， 这样也行啊，这样也行，并且这个命令的通用性比较好，因为 Linux 所有的这个分支里面都有这个目录。都有这个目录啊，但是不一定所有的里面都有 service 啊，所以到时候得看情况。如果说你发现 service 这个命令在有些分支里面不能用，那么恭喜你，你要用下面这个啊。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得就得多去记一个目录 ，etc 下面的 initd 啊 ，initd 表示初始化嘛啊，这里面放的一些快捷方式，后面呢加上
就是大的就可以了啊。啊，我们可以看看这个命令好不好用啊。etc 下面的 init 点 init 点 d， 哎，然后斜杠下面找谁？找 network 啊 network r-e-s-t-r-t， 效果一不一样啊？一样吧？你看 shut down bring up 和刚才呢是一样的啊，所以这两个命令都可以。那以后用哪一个你就看看，如果说你的这个操作系统啊它支持 service， 那 OK 你用 service 比较简单一点，因为不需要记路径。如果不支持，那你就用 initd 这个路径下啊去找看看有没有快捷方式，这样操作起来呢也是比较方便的啊，也是比较方便的。行，那么这是另外一个跟服务相关的一个服务控制命令啊，在这个路径下去找就可以了。哎，那这个地方呢我们谈到了一个快捷方式，哎，那顺带呢再提另外一个命令快捷方式。我们想看看啊上面这个，那如果说万一哪天我突然想去编辑这个网卡配置文件，这个路径这么深我记不住怎么办呢？这个路径这么深我记不住怎么办呢？用有的同学用 table， 用 table 我可能连第一个字母我都记不住。对呀，这样的话我们用快捷方式多方便呢。哎，同学用别名，哎，别名的话也可以，但是别名有点麻烦，咱能不能再简单粗暴一点？比如说我这个文件本身在很深很深的目录下，我现在把它放桌面上来，哎，然后我以后要编辑我就不需要去找了，我直接打开桌面这个很方便吧。哎，所以这个呢就称之为叫快捷方式嘛。那既然快捷方式咱提到了，咱得提到另外一个命令啊，例如上面那个配置文件，哎，扩展一下。哎，那么如果说我们需要去修改网卡的配置文件，哎，但是啊这个配置文件它的一个目录层次很深啊，很深，然后呢我们又不想去找那么深，哎，此时可以去在浅的目录里面，在浅的目录中，哎，去创建一个快捷方式，方便以后啊，方便以后去查找，哎，方便以后去查找，哎，这个比较简单啊。那么这个命令怎么去用呢？哎，这个指令叫 ln 杠 s， ln 杠 s， 那么 ln 杠 s 它就表示创建一个快捷方式，哎，我们称之为叫软链接，软链接，软链接啊，软链接就称之为叫快捷方式啊 ，ln 杠 s， 那 ln 杠 s 这个命令呢，我们来可以来试一下。那现在的话，我想在我当前 root 用户的加目录里面创建一个，就是刚才这么深层次的一个网卡配置文件的快捷方式。那么先来看一下我们当前目录下有没有跟网卡配置的相关文件呢？没有吧？行，那么没有，接下来开始创建了啊。ln 杠 s， 这个时候呢，ln 杠 s 啊 ，ln 杠 s， 后面呢就需要加上我们的选项了。这个 s 表示软链接，我们也可以称之为叫快捷方式，那就得告诉他你要创建哪一个文件的快捷方式，哪一个文件呢？是不是在 etc 下的 sys config network script 下面找谁啊？找 if cfg et h 0啊，放哪家？我想把它放到我的加目录下，波浪号码下面的名字可以随意起啊。假设我名字不想变，那我叫 if cfg eth 0，这是 O 了啊，不是0了。eth 0啊，然后按一下回车，好，然后 ls 干嘛？有没有？并且这个颜色你会发现怪怪的，颜色还怪怪的，这个颜色它和我们之前的任意一个颜色都不一样。我们之前讲目录什么颜色，是不是这个蓝色呀？然后
之前是白底，白底的话文件是黑色，但是现在是黑底的文件变成了白色，然后这个颜色它和我们前面说的颜色都不一样啊。那能不能打开呢？我们打开看看啊， VRM if CFG 看能不能打开，可不可以？可以啊，可以的话，那这样的话我们以后操作起来是不是很方便了呀？我就不需要去找那么深了啊，原来在我这个目录下就已经有一个快捷方式了。哎，这个呢就是创建快捷方式的一个命令，叫 ln-s， 很好用的一个命令啊。它的语法是 ln-s 空格原始文件的一个路径空格快捷方式的路径，哎就可以了。嗯，然后需要注意这个颜色的问题，这个颜色要给大家看一下啊，为什么是这个颜色？之前呢咱提过文件类型这个概念是吧，文件类型有一个地，地表是目录，还有一个呢横线，横线表什么？文件是吧。那么这时候再来看一下，看一下这个东西它到底是什么，注意看，不是箭头啊，在这叫 L。那 L， 那 L 什么意思呢？ L 表示 link， L I N K， link 连接的意思。连接它连接到哪儿呢？这地方也能看出来，这个是我们当前路径下的名字，连到哪去了？连到了 etc 下 sysconfig 下面 network scripts 下面的 if config eth0， 就给我们显示了啊，这个文件它本身在什么地方啊？需要注意两个地方，一个呢是它的类型，这又是我们新学的一个类型了，是 link 连接类型啊。然后后面这个的话就是它目前的快捷方式的名字，最后呢就是原始文件的路径啊，所以和前面我们所有看到这个列表有点不一样了啊，有点差异化了，要差异化对待。哎，这个地方啊，嗯，通过 ls 杠 l 可以列出如下的效果啊，如下的效果。那么注意其中啊，其中前面的文件类型位置，类型位置的 L 啊，表示其类型，类型为 link link， 也就是连接类型啊，类型。然后后面那个箭头，后面的这个箭头，哎，指向的原始文件路径，告诉你这个快捷方式它对应的是这个路径啊，所以这个命令呢还是比较好用的，以后呢对于一些很深目录的一些东西呢，我们可以做一个快捷方式，哎，这样操作起来呢就比较方便了。如果设置了快捷方式之后，那我以后呢再去找这个 config 文件，哎，我就不需要去啊，哎 etc sysconfig network scripts if config eth0， 不需要的麻烦了，直接你就找到那个快捷方式的那个地方，打开它，哎，改完之后呢，保存就可以了啊。这是比较好用的功能啊，哎，这个扩展文件啊，扩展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命令，这个命令叫 ln 啊。啊，这就是我们新讲的一个命令啊，叫 ls 啊 ln 啊，不是 ls， 这个语法一样记住啊 ，ln 然后杠 s， 杠 s 表示创建。软链接，软链接就是快捷方式。